靠骗婚为生的神婆万万想不到，她将会成为未来的王后。王上因为失去妻子，便禁止所有人结婚，也取消了自己一年一度的择选，导致现在就连七岁的男孩女孩都不能同席，年轻人更不能自由恋爱。聪明的女人灵机一动，发现了商机，于是便找算卦的爷爷商量，称自己想要学看八字，爷爷称因为禁婚令的影响，也没人找自己看八字和不合，导致现在一分钱也赚不到，让孙女趁早断了这个念头。而女人却不这么认为。 说能禁止人们结婚，但是并不能阻碍别人产生情愫。越是禁止，人们反倒越有爱恋的火花。爷爷劝他不可以去骗人，可他却不听劝，说这是很自然而然的事情。于是他一人分饰两角，穿女装见女人，穿男装见男人，为他们牵线搭桥以此赚钱。可每次就当要被发现抓捕时，他都能马上变身，从危险当中脱离出来。 就那不要，男人们觉得反正自己不能成婚，就成天聚在一起打牌。这时女人女扮男装出现，称自己可以帮他们找到新娘，并秘密为他们举办婚礼。不料官兵却时不时的都会出现，他只能留下名片先行离开，不忘给守护自己的小弟一些银两，为自己挡下官兵。又摇身一变变成女人，不料他竟发现自己牵线成功的一对，正在此秘密约会，这时官兵出现，最终发现被带走。 可当他出狱后，依旧是死心不改，日复一日，年复一年的偷偷举办了无数场婚礼。不料王上竟然连续七年都颁布禁婚令，百姓们纷纷吐槽自家长相俊俏的好姑娘给耽误了，而他再次被抓了进去。当他出来时，外公问他还要继续吗？他说只有攒够钱才能停止下来。于是爷爷拿出一堆钱，女人没想到。 自己已经赚了这么多，这也让女人萌生了去京城开分店的心思。于是他便带着爷爷来到京城，准备在隐秘的地方开一家茶馆。最终通过中介跑了几十家，把中介都跑得没了脾气，才选上了一所让自己满意的店铺，起名为爱达堂。中介见他们要再次给人算八字，再次提醒他们这是禁止的。老规矩，女人掏出一包银两给对方，这样中介就不会去告发自己。接着他便拿着宣传页去街上招揽顾客，说去茶楼可以教会他们如何笼络女人的心。可京城的男子没有那么好骗。 直接拒绝了，说自己并没有喜欢的女人，女人指着男人身上的香包结巴的问，这种东西肯定不是母亲送的。男人们纷纷都说她一定是骗子。就在这时，爷爷出来替她解围，说女人确实是在胡说。那女人气得哑口无言。爷爷建议他们今后不要再欺骗自己，一定要好好爱护自己。这时，心虚的男人赶忙离开。 所有人觉得爷爷说的在理，女人借机给大家发自己的店铺介绍，让大家对爱情有什么不懂的，都可以找自己学习。爷爷见状，揪着他的耳朵，不让他继续行骗。可女人却不服气，说比起你那些神灵之类的，自己觉得察言观色效率更高。爷爷生气的告诉他，这里不是自己的家乡，到时候被抓进去吃牢饭，自己可没本事把你捞出来。就在爷孙两争执不下时，突然一位女子闯入，说看到招聘信息，想要过来面试，看着这么漂亮的女子，女人欣然答应了下来。 从此茶馆里的生意越来越火爆，客人都是女人，而这边王上每天却做着噩梦，梦到是自己亲手杀了深爱的世子嫔。每次从梦中醒来都会疯狂的到处找世子妃。好友信源闻声赶来，看着对世子嫔如此思念痛苦的王上，他提醒王上：“你已经答应大臣们今年解除禁婚令，并会进行择选，需要彻底忘记世子嫔。”世子为了调查自己是不是大臣口中说的那样，百姓们都在骂自己是太监，于是微服私访打探消息，他们听闻女人们一到晚上都会消失，于是。 便偷偷跟踪他们来到了女人的茶馆，正好听闻女人正在给顾客授课，讲如何得到男人的真心，甚至也给他们算出自己多大年龄的时候能遇到自己的真命天子。他们一听就是婚姻骗子，甚至女人还说禁婚令的原因是王上不是阉人就是断背。气得王上眼冒金星，当听到女人说自己一定是阉人时，气得直接跳了起来，想要冲进去让他看看。 自己身体哪里少了东西？接着女人说：“这里还有带血情书的服务，加钱的话还可以闪电送达，眼看就要收米了。”突然听到管爷光临，虽然故意装作自己在喝茶，但还是插翅难逃官兵们的追捕。眼看自己再次逃跑成功，不料竟落体到了信源的怀里。这个女人长得很像自己一直忘不掉的爱人，可女人见状是官府的人，一把将她推倒在地，自己赶紧继续逃走。而她逃跑的一幕，恰好被王上看到。 于是便有了马儿和双脚赛跑的一幕。明州首部剧刚上映，竟没活过五分钟就下线了。她是王上最宠爱且唯一的世子嫔，从此王上再不近女色，甚至十年以来年年为她颁布禁婚令，最终受不了奸臣的逼迫，不得不放开。可就在放开之前，竟发现有人在禁婚令期间私自替人谋姻缘，甚至还到处宣扬自己是断背，气得王上想要亲自活捉她，没想到鬼灵精怪的女人竟再次逃之夭夭。不过还是栽在了王上和信源的手上。 虽然自己之前已经蹲过无数次大牢，但这次却不一样，担心自己永远死在这里，故意找借口说是王上的错。明明月老的作用就是为人牵线，而王上却偏偏剪断了这根线，一向嚣张的女人这下口气也变了，说自己是冥女，只是跟随注定的姻缘绳牵线的，并没有乱点鸳鸯谱。
可信源却只关心他叫什么名字。一听不是自己的青梅，便失落地说，世界上哪有你说的这种缘分。女人也看出了他的心思，问信源是不是自己心里也有暧昧的对象。官兵听到后直接指责他，竟然到这里来骗人。女人也不服，继续替自己辩解，说结婚可以禁止，但是人的感情并不是罪过，如果这样算有罪，那全朝鲜的人都有，因为每个人心里一定都有自己喜欢的人。信源见他没有思过的迹象，说让他牢底坐穿，也要认识到自己的错误，说完直接离开。狱友们纷纷夸赞他刚才说的话简直太霸气了，并纷纷向他咨询业务。外面看守的官兵提醒他俩，你们本就是因为偷看女人洗头被抓的，竟还不知悔改。其他狱友也主动靠近和女人聊天，说太久没见过这么漂亮的人了，直接把女人气得变成神婆的声音大喊。所有人都以为此时的女人被附身了，并声称今年之内肯定会结束禁婚令。王上一听他说的这么准确，直接惊呆了。女人在爆猛料，说若不除去王上身上柿子瓶的鬼气，就无法保障新选皇后的性命，并会引发单身大战，吓得所有人瑟瑟发抖。其实这些并不是女人算出来的，而是之前无意中听到了官兵们议论的内容。但是经过他这一番折腾，王上竟然真的相信了，并在深夜亲自审问他。可他是第一次进宫，还是些许有点紧张。信源为了不让他惹王上不开心，给他罪加一等，于是给他换上漂亮的衣服，晚上让他抬头认真看下自己身上真的有柿子瓶附身吗。女人看着这么漂亮的脸庞差点心动，但是看出来几天几夜没睡好，脸色惨淡，眼神迷离，一看就是失恋之后受伤的男人，一定是出现了幻觉，怎么可能有鬼气。但为了保住小命，只能谎称有，并说晚上是鬼气最为活跃的时间。所有人听他说的头头是道，并且所有症状都是王上所拥有的，把王上说的一愣一愣的，说自己确实经常感觉很痛苦，于是便问女人，每次梦中都听不到柿子瓶在对自己说些什么。可女人哪能知道，于是努力回想王上的名讳，竟然再次被猜中，柿子瓶生前就是这样叫自己的。王上这次出的题就是你考试的最后一道大题，既然你有神灵，能否将世子妃的灵魂叫到我面前。女人努力思考，怎么也想不出答案，见王上生气了不相信自己，自己灵机一动变身成世子妃，尽情地卖弄着舞姿，竟然真的让王上想起了世子嫔，接着便学着世子嫔说话。接着便说，虽然自己的肉体已经灰飞烟灭，但是灵魂却在飘忽不定，实在太过于痛苦了。王上心疼地问为什么痛苦，因为过于担心王上过得不好。王上想到世子妃最后一次的对话，王上难过的说是自己的错，作为夫君没有保护好你。世子平说自己一直担心陛下才没有升天，一直在皇权徘徊，请放臣妾走吧。可痴情的王上怎么舍得，缓缓走上前表白，说自己很想念你，即使是附身。世子平再次劝他放下对自己的思念，好好生活，造福苍生，说完便说自己要离开了。瞬间王上也清醒了过来，让信源再次将他关进了大牢。而此时女人听到官兵叫信源的名字，想起来他就是那个柳家的大儿子，甚至自己之前还给他写过情书，担心信源认出来自己，赶忙又开始装神弄鬼转移他的注意力。王上表示自己不信邪，但是自己亲身经历，所有死去的单身王红都在深夜找他算账，让他解开禁婚令并让他择选，并且每年世子妃殿都会挂有一具女尸。王上表示一定要在平宫祭祀之前找到凶手，不然又会有女子会被冤死。其实无论不能择选也好，还是禁婚令，都不是王上的主意，而是逆臣精心设计好的。当年世子妃去世，世子跪求父王给妻子举办葬礼，逆臣说自尽的人不配有这个仪式，可世子不甘心，想要亲自面见父王。逆臣直言让你父王登上王位的是我，我的意见就是你父王的意见。王上表示只有把逆臣都抓起来，这些亡魂自然就不会来找自己了。忠臣劝他既然刚才的女子对你有用，不如就以宫女的身份留在宫里。王上觉得对方主意不错，让信源保护好这个女子，毕竟在这个皇宫里想要活下来是很不容易的，信源只能遵命。说完便去大牢里邀请女人从此将在后宫里生活。而此时的王上再次出现幻觉，看到了世子嫔的身影，当他走近时却消失不见了。信源带着女子仿佛又看到了自己暗恋的女人，可王上也走了出来，将她当成自己的王妃，于是走上前毫不犹豫地将她涌入怀里。信源也被这一幕吓傻了，宫女仗着能看到世子妃的鬼魂，竟将有段被嗜好的王上玩得团团转。为了哄一向失眠的王上入睡，宫女直接讲起了鬼怪的故事。从前有一个受到神的惩罚，胸口插着一把剑的鬼怪，而只有鬼怪的新娘才能将剑拔出，但是现在却没办法，因为国王下达了禁婚令，只有两人结婚才能将剑拔出来。可惜的是，这个国家的鬼怪都变成了单身汉，
王上听完觉得很无聊，接着女人便换了一个魔女食堂的故事。从前有一家只有鬼魂能入住的酒店，可那里的老板却很坏，唯一的爱好就是爱花钱，而手下只能想尽办法阻拦他。可那个女人为什么会那么有钱？女人说是禁婚令造成的。所有的处女和小伙们都充满怨恨，必听又是这个梗，王上再次没了兴趣。其实女人进宫当天，眼睁睁看着官爷们将恩爱却偷偷成婚的夫妻无情的分开。为了改变这种现状，当时的她暗暗发誓，一定想办法让王上尽快将禁婚令解开。于是便有了刚才的两个睡前故事。最终王上在她的故事中第一次熟睡，而守了一夜王上的女人却累到脸色发黑。心软的王上同意今天放假一天，让她回去享受年假。可女人仗着王上对自己的独宠，越来越调皮，故意趁王上吃饭的时候发出饥渴的声音，就连肚子也出来配合，开始咕咕叫，让原本胃口就不好的王上瞬间一口也吃不下去，无奈的只能让所有人出去，唯独把她留了下来，质问她为什么不管好自己的肚子。女人解释自己不是故意的，直接惹得王上大怒。第一次有人这样顶撞自己，难道上宫让你学的101条规矩你还没学会吗？说谎成性的她口到擒来，解释自己被迫留下来是为了消灭鬼气，如果连饭都吃不饱的话，就会法力失效，到时候无法随时召唤出你思念万千的世子嫔。见王上还不肯将自己请上桌，直接说这是世子嫔的意思，王上瞬间来了兴致。女人继续表演世子妃附身，故意说想要和王上一起吃饭。王上一听心爱的世子嫔饿了，竟主动邀请宫女身份的女人和自己同桌一起用餐，女人也毫无顾忌地和王上抢着吃，分分钟将满满一桌子佳肴下肚。吃饱喝足后假装跟世子嫔说再见，而王上却也很配合。上宫看着十年以来王上第一次将饭菜吃完，开心的直接放女人额外多享受一天年假。但是让所有人没想到的是，当王上看到女人和自己最信任的臣子在一起时，竟吃起了飞醋，开始在女人面前大秀自己的身材。韩国古代官二代结婚当天，竟发现自己新娘被调包了，参加婚礼的人议论纷纷，新娘怎么可能上错花轿？男子继续发问，新娘心虚的不知如何作答。幸好此时官兵闯入，发布了禁婚令的通知，从此刻开始13到18岁的女子都不得婚配。其实是同父异母的妹妹在恶毒继母的精心设计下代替姐姐参加了婚礼，而男子当初看上的是姐姐，为了提前看看自己将要娶到的女人，他乔装打扮成干活的工人混进女人的家里，不料却先看到了妹妹在打骂丫鬟的一幕。男子心想自己若是娶了这样的女子，那就太倒霉了。就在他准备离开时，突然闻到了阵阵桃花香，朝着此方向看去，竟然是一名漂亮的女子。如果新娘是她就好了。那时的姐姐看着婚书，想到自己要出嫁了，独自喝酒庆祝。男子听到后十分开心，女人自言自语说自己结婚了，就得要和父亲分开住了。男子默默说道你还有丈夫。女人继续说成为别人儿媳妇日子会好过吗？男人说会好好保护你，绝对不让你受委屈。最后的问题尴尬了，结婚当天要洞房吗？男人不好意思地说自己会小心事，竟听到女人大笑，只夸自己长相一定很英俊。男人更是不好意思了，立志成为一名好丈夫。这时刚才的丫鬟进来说，二小姐想要看你结婚的绣花鞋，拿不回去的话自己也没法交差。女人毫不犹豫地将自己所有上好的鞋子拿给丫鬟，让她送给妹妹。丫鬟感动一臂，女人心想她一定还没吃饭，于是便给她一些吃的。不料男人却兴奋地发出了声音，女人听后跟了出来，只看到了扫把却不见主人。男人听到女人说好奇怪，想着这是自己的新娘，心里十分激动。男人没娶到任何人，为此一直单身数十年，但是幸运的是多年后他们再次相见，只是女人已经换了身份，成了行走江湖的神婆，从而变成自己王上的贴身宫女。明知是自己喜欢的女人却无法再相认，因为一旦传出去女人没死，她的继母肯定不会放过她。而这天继母在街上竟发现了女人的存在，王上为了证明自己没有断背的癖好，故意在宫女面前展示自己的三块腹肌。本以为宫女被迷得神魂颠倒，竟等她疯狂地扑向自己，不料对方却大笑了起来，因为宫女喜欢的是王上的好兄弟姓袁。就在刚刚，女人为了让自己睡得安稳觉，就必须让失眠的王上整夜踏实，想到运动累了就可以睡得很心，于是故意夸赞姓袁肌肉发达，一看就每天练习。王上不屑的一笑说男人主要看内在。女人继续激将，嘲讽王上打架肯定从没赢过，而姓袁毕竟是武官，你肯定打不过他。王上却说每次两人比武姓袁都没赢过，女人说那是他故意让着你。这句话彻底让王上龙颜尽失，于是主动叫姓袁先去热身，不料姓袁却说自己不用也能赢。王上瞬间也知道了之前姓袁一直让着自己，警告他来一次公正的比赛，不等姓袁反应便主动出击，果然几个回合下来站到了上风，显然姓袁还在让着自己，询问姓袁能不能把自己当朋友而不是要侍奉的君王。可姓袁认为这是最起码的尊重，因为这句话才真正激起了王上的胜负欲，于是趁姓袁不注意再次出击。可姓袁这次并没让着他，
而一旁的女人却把这当喜剧看。没想到现在信元打得王上出不了招，上宫着急的替信元担心他的性命，不料王上依旧喜欢趁人不备。女人说此时需要来壶酒就好了。王上趁信元盯着女人看，这次直接来个偷袭，不料竟让自己来了个狗吃屎。信元赶忙上前关心，尴尬的王上表现得像什么也没发生，于是站起来告诉信元，以后就要这样，不要将自己当成王上，不过自己也不会输给你的。说完叫女人一起离开，不好意思地说自己多少有点生疏了，但练习一段时间肯定能比过他。不料女人却说，你肯定会输得一次比一次惨。不等王上说话，女人故意委婉地讽刺道，在自己眼里信元的姿势更帅，说着还表现出小迷妹一脸崇拜的表情，并且说每天都想看到信元。其实他这么说是想让自己每天都能睡饱，最后说只要王上勤奋苦练，一定也会练出超出他的阳刚之气。不料王上过于思念世子平，彩儿呢？寡人会一直这样叫着你的名字，直到生命的最后一刻。而女人也被叫来侍寝，可一进门就发现满地的折子，看到王上怒气冲天，原来是所有人都在提报，民间广传当今王上是阉人。王이구자라니王이구자라니나는무슨죄로왕이고자인나라에태어나평생고자새끼로살아가야된단말인가。女人说想要堵住别人的嘴，那就赶紧诞下小王子啊，为什么要过这种禁欲的生活，并且王上又不缺美人。혹시不料王上竟用扑朔迷离的眼神看着他，问他此刻身体可还行。这句话让女人瞬间紧张了起来，我无病啊，以为王上要宠幸自己，不料王上却指的是附身之事。女人称频繁的召唤世子平，她会休息不好的，但看着王上忧伤的表情，甚至眼泪快要流了出来，女人犹豫了，不能老是骗人了。但看着如此渴望的王上，她还是吹灭了蜡烛，开始变身成世子平。世子平问王上为什么要召唤自己，王上表示自己今晚想梦到你，不是说好要别离的吗？但王上努力过了仍然做不到，世子平告诉他一定要坚强起来，要每天锻炼身体，好好吃饭，这样臣妾才能走得安心。可王上出了世子平谁也不想碰。女人问道，不是已经给你一个宫女了吗？王上说她只是你的影子。听到王上说自己是替代品，女人也难过的想要哭了。她严肃的提醒王上，从此以后也要适应，慢慢远离那个影子，这样才能彻底忘记臣妾。王上摇头示意做不到，可女人却说这次自己将会不留痕迹的消失。王上大哭求她不要离开，女人抬头变脸表示世子平已经离开。王上埋怨他时间太短了。女人看着终于肯睡觉的王上，心想自己要一直作为影子待在他的身边吗？他不由得去握着王上的手，王上感受到也睁开了眼睛，说连你们的手都长得这么一样。女人听完更是心碎一地，或许此时的他也对王上动了真情，可他却以为自己喜欢的一直都是此刻睡不着的幸运。他是十年没碰过女人的王上，却偏偏霸气的独宠自己的小宫女，就连出去打猎都不忘带吃货的他。不料上善却说今天是他轮休的日子，加上昨夜落水受寒也不适宜出门，王上只能作罢。而外面的人们都在议论纷纷，今天就算掉脑袋也要向王上抗议，必须解除禁婚令。이진왕은물러나버리는힘이남아있어미치겠다。没想到不到一秒钟就打脸了，看着如此帅气的王上，除了被女人们吸引发誓要专心挑战王后的职位，就连男人们也不禁感慨他不是疯子，反而长得却能让人发疯，容颜简直高贵无比。但让他万万没想到的是，宫女女扮男装也来到了这里，原来是女人想要吃肉，故意向侍卫信元撒娇，侍卫架不住她可爱的模样才将她带来。王上质问她，你既不是公主也不是本王的王后，区区一介宫女竟然还敢有这种脾气。一向机灵的女人秒回说自己作为驱魔师只是担心王上发病才来的，并装作自己看到了一个鬼影刚刚闪过，并让王上不要害怕，自己会全力保护好你，为了能让自己多吃点。她上前为王上加油打气，不料王上有心理阴影，自己之前狩猎成功满心欢喜的带给世子平，不料世子平直接吓晕过去，加上宫女的调皮捣乱导致她更是一个也没射中。王上为自己辩解说是因为担心引起野猪们的怨恨才故意不射中，宫女却说她多虑了，比起野猪们这都是小场面，怨恨王上的是所有的年轻男女。说着还瞅一眼王上，气得王上也拿她没办法。而这边两个男人正抬着一头野猪准备故意放给王上抓，原来是逆贼找到他们，故意说王上带住野猪就会取消全城禁婚令，不料野猪却一直追着宫女跑，吓得宫女一路逃跑，不料竟被绊倒，眼看野猪马上跑过来，他以为自己就要被吃掉了，甚至还看到了天堂的母亲。王上和侍卫见他没事还在说梦话，也瞬间松了一口气。王上说你自己会算，怎么没算到自己会发生危险的事。宫女却一脸委屈说是因为担心王上才奋不顾身冲出去的，难道你看不出来小女子的忠诚的心吗？可王上却总不会怪罪于他，而关心的却是他和侍卫都会开始关系变得亲密。这时所有大臣赶过来，大家都夸奖王上很棒竟然斩获头彩，而逆贼却不开心了，他们明明知道王上现在不敢射箭，本想放一只野猪故意看王上出丑的，不料王上竟收获更多人的欣赏，临走前还不忘跟宫女说，但看着他和侍卫亲近的关系还是不由得羡慕。而这一表情也被逆贼发现了，
王上竟然再次有了软肋。晚宴一开始，王上就交代上善一定要单独把宫女们的肉留出来。上善也猜出是为那个小宫女准备的，劝王上不要担心，凭他的能力此时肯定正躲在一个地方偷吃，他可不是一般的人。下面的人又在议论王上竟然这么开心，每年这个时候都因为失去心爱的世子嫔而十分难过，今年却一反常态变得十分温和。现在唯一可惜的就是要是后宫娶一位王后就好了。不料此时音乐突然停了，这个声音传到了所有人耳朵里，一向世子嫔就是王上的软肋。王上瞬间脸色大变，走上前质问他们，吓得他们赶忙求饶。所有人担心害怕王上再次发作，今天一切就前功尽弃了。不料王上竟和颜悦色的说没事，让大家放开的玩，可他的心思却始终在宫女身上。回去问宫女今晚一定吃饱了吧，不料宫女却说自己一口也没吃。看着全身没力气的他，王上担心的以为他又被附体了，没想到宫女直接晕了过去。王上上前摸宫女的脑门，竟然发现很烫，赶忙让信源叫御医，但是宫女叫御医会落人口舌，只能叫名医来。王上想到之前世子嫔生病的时候，上宫们挡着不让自己陪在世子嫔身边，这次无论如何他都要陪着女人，就算上宫说他不适合躺在王上的位置，说自己会亲自照顾他，但名医还没伸手，两个男人就变得紧张起来，一个拔剑，一个不让名医乱摸。名医表示自己只是想要检查下他的心跳，信源才放心的扶上剑，但还是提醒他觉得这样的诊断方式不合适，甚至拿王上当挡箭牌，难道你不知道宫女都是王上的女人吗？可名医却说没必要这么夸张。两个男人尴尬在原地，诊断完名医说他过于劳累加上遭受了惊吓，但是按时吃药就可以痊愈。接着王上给他拿毛巾降温，信源说不能让王上伺候宫女，王上却拒绝了，甚至直接将他赶了出去。王上细心地照顾着他，想着他们一起的日子，觉得他很可爱，突然的也有一种对不起世子嫔的感觉，最终还是不由得想要去捏他可爱的脸蛋，不料竟被女人一把抓住，问他又要偷亲自己吗？王上解释上次是因为睡觉犯迷糊，说着将王上拉到了自己身边，而这一幕恰好被爱慕着女人的初恋看到。患有断袖之癖的王上竟然被骗婚为生的小宫女骗走了真心，可一切却不受控制。其实另一边为同一个女人失眠的还有王上最爱的臣子信源。就在刚刚，王上发现又有闹鬼的声音，于是让女人前去查看，因为女人知道根本没鬼，冒雨查找究竟声音来自哪里，不料顺着声音的方向走去，竟真的让他给找了出来。原来是有人故意在地上安装了超大个的笛子，就是他发出的声音。女人气愤地将它踩碎，然后兴奋地想要告诉王上以后再也不会有可怕的声音了，连自己的发带掉了都没注意到，一心要冲到王上面前告诉他这个消息，可王上却将披头散发的他当成了鬼，吓得他连连后退，没想到没来得及看清楚对方的脸，危险就发生了，被疯狂奔跑过来的女人直接一脑袋撞倒，两人纷纷掉进了湖里。就在女人以为就要死了，有个男人突然将自己抱了起来，原来是信源将他救了上来，还给他做了一对一的人工呼吸。女人醒来就先问王上的安危，此时的王上还生死未卜，幸好上善将他打捞了上来。信源见状赶忙上前帮忙，也把女人吓出了一身冷汗，直接下跪求死。可王上并不怪罪女人，说自己没关系，并询问道不过你是怎么活过来的。信源继续下跪求饶，王上让他上前偷偷问他为什么不先救我，而是先救下那个女孩子，咱们可是几十年的生死之交，并故意戏弄他，一直朝着他咔咔。其实王上早就吃醋信源了，每天表面上装着不在意，让信源下班护送女人回自己屋内，其实每次都会偷偷跟出去查看他们有没有过于亲密的动作。女人为了赔罪热情地替王上擦拭雨水加湖水，可王上看着同样湿透了的女人不好意思地拒绝了，可架不住女人的激情，接着女人说亲自为王上换上衣服，见王上还是不答应，她故意扮可爱，堂堂王上真的拿她没办法，只能让她随意。可就在女人将她衣服解开那刻，瞬间被她的八块腹肌所吸引，说自己之前有眼无光，竟然夸信源的身材好，没想到您的玉体才真的是天下第一，接着对王上一顿猛夸，甚至想要为她擦去肚子上的水，吓得王上赶忙捂住她的脸，让她转回去自己换好衣服。女人哄她入睡时不自觉地问她自己和世子嫔有没有后悔的事，王上称自己对世子嫔是遗憾的爱情，当初独自在宫中生活的世子嫔一定很艰难，可那时的自己并没有察觉到。此时的女人虽然心里难过，难过王上将自己当成别人的影子，不料就在这时王上竟真的亲了上去，而女人却睁着大眼睛睡着了，甚至还打起了呼噜。其实她是想借机抽身，因为她知道王上只是再次将自己当成了世子嫔，而并非是真正的喜欢自己，可王上却偏偏有了开头那样心跳加速的感觉。但万万没想到的是，最后女人还是选择了和信源私奔了，守身如玉十年的王上的新娘竟然被抢走了，抢走新娘的还是自己最信赖的贴身侍卫。王上瞬间脸色变成了古铜色，三天前公公看出他俩对彼此心灵相通，萌生了撮合王上和宫女的想法，上宫直接拒绝了，素娘并不是真正的宫女，只是借用其他宫女名字的，公公却觉得就算杂草只要能诞下子嗣，
就能马上升级为王后，维持7年的禁婚令就可以马上结束。但是他们也不确定王上的心思，于是便找到侍卫去打探王上的心意。同样喜欢素娘的侍卫着急了，说他进宫的目的并不是给王上当妾的，公公却说宠幸后让他当王后，他一定会欣然接受，没理由拒绝。侍卫直接问王上最近心情如何，王上表示最近自己心跳狂跳不止，不知道是悸动还是不安。接着王上也关心侍卫的状态，侍卫称自己最近正在养一只蝴蝶，王上以为他把蝴蝶放在笼子里养，侍卫觉得也许只是暂时停留而已，自己也还没弄清楚对方是因鲜花盛开而来，还是蝴蝶来了鲜花才盛开，真希望可以用绳子绑住，不过现在仅凭展翅的模样也足够让我觉得很着迷。侍卫接着对王上说，觉得他变得很温暖，甚至是以前任何时候都没有过的，但是如若是激情澎湃，还是希望能压下去。王上的这种改变和动摇是不能被人发现的，王上认为是侍卫会错了意，自己觉得混乱是因为不确定自己的心，因为一切来得太突然，但是心意一旦确定，自己将不会再犹豫。等你的蝴蝶飞离你的院子，你就告诉寡人自己将会变成风，让蝴蝶动起来。为了宫女素娘，几十年贴心的朋友谁也不退让。这时公公上前询问是否愿意和素娘圆房，没想到侍卫只回答一句王上现在很好，这可把公公急坏了，到底是能不能进婚房。这边上宫为了让素娘养好身子，每天除了吃的比王上还丰盛，甚至专门量身定做了几十套衣服，此时的素娘却一头雾水，不知道大家都偷偷在密谋什么，明明王上就没出汗，公公却让他上前去擦汗，他觉得很奇怪，明明就没汗。看了一眼上宫，还是继续替王上擦脸，也借机问王上有没有觉得最近宫内的氛围十分奇怪。王上也感同身受，说老师让自己做运动，明明不做运动自己也很强壮。素娘当着所有人面捏捏王上强壮的肌肉，只夸王上果然够结实，转头看着开心的上宫和公公，觉得一定会有十分有趣的事情发生。第二天素娘就开始了几十套衣服的试穿，最终还是选了一套王上最爱的红色。而王上走进殿中，发现果然不同寻常，像极了五星级酒店里的装扮。小抿一口美酒，就在有点微醉时，公公通报素娘来了，宫女就这么美丽动人的出现在了王上面前，王上都看傻了眼。就在这时便发生了开头的那一幕，宫女为了勾引王上成为王后，故意在民间抢来50本漫画书，不料王上看到后竟大发雷霆。宫女解释找来这些都是为了王上，不等宫女把话说完，只顾落荒而逃的宫女不小心将藏在身体每个角落的书掉落一地，其实只能怪他来的不是时候。王上刚刚梦到自己深爱的世子平，梦中世子平脖子突然变得发紫，像是正在被人掐死，吓得他从梦中惊醒，看到宫女脖子上仿佛有勒痕，担心他受伤害，再看一眼发现伤痕消失，以为是世子平的魂魄又来过了。宫女说并没有，王上失望的让他离开，他却想要为王上擦拭汗水。看着掉落出来的书，王上埋怨他不该想利用这些话来动摇自己，于是便发生刚才的一幕。但当他冷静下来过后，看到床边的漫画书，想到刚才宫女说是自己辛苦找来的，为了不辜负他的好意，王上便专心的看了起来，没想到竟真的看进去了，还为漫画里的女子被男友抛弃而抱不平。最后王上觉得这种书既然在民间这么流行，就算是为了体恤民间也要个人收藏起来，于是通宵将所有爱情漫画书一口气看完。第二天依然沉浸在故事情节里的王上，看着田上雌雄的鸟，觉得他们情谊一定非常深厚，甚至就连今天的风都变得不一样，把公公上宫看得一愣一愣的，觉得今天王上很奇怪，就连看到花出现的都是昨晚漫画里的画面。不料心情大好的他竟然看到了素娘和侍卫的这一幕，于是便命令公公无论今天素娘当值不当值都必须马上来自己寝殿，不料每次宫女都能给他带来不同的惊喜。素娘解释将美丽展示给王上也是自己的一种忠心，说着便开始转起了圈圈，可王上却觉得辣眼睛，素娘称这是上宫送给自己的裙子。王上再次生气地提醒他不要做违反法度的事，但当素娘说要去换掉时，他担心又和侍卫去私会，便又改口说也没有很难看，说完自己都觉得很打脸。素娘询问王上突然把休息中的自己叫来合适，王上问他是不是和侍卫日久生情了，素娘解释只是在跟他学习剑法，可王上说看起来一点也不像。宫女继续辩解说是自己得意忘形了，导致侍卫向自己发火，你总是这样的话我就惩罚你了。同样作为男人的王上怎么听不出来这是侍卫在跟他表白，称自己从不跟你发火。素娘马上提昨天的事，说自己昨天很伤心，所以接下来还是和王上保持一定的距离比较好，否则只能任人欺负。그휘둘리긴누가휘둘려，昨天我可是将你的书彻夜读完了。看到说漏嘴的王上，素娘开心的偷笑，同时也发现王上把所有的书捡起来
整整齐齐地放好了，于是便上前抢来确认有没有留下王上看过的口水。王上担心素娘笑话自己，竟然看这种书，吓得他跳了起来，去和素娘抢书。而这打情骂俏的一幕，像极了谈恋爱的青年。他故意充满诱惑地问王上：“是不是看完这些漫画书，又有想娶妻的想法了？”王上听着一把将他抓住，素娘继续追问：“纵然这样，还是对女人没任何感觉吗？”见王上依旧不为所动，他走上前一厘米处，王上依旧毫无波澜。 素娘不得不放弃，不料王上竟一把将她拽了回来，把她搂在自己怀里，仿佛时间停了下来，荷尔蒙迅速飙升。王上脸色变得更加温和。可从下集预告来看，真的世子嫔竟然还活着。这样的话，王上还会选择和素娘圆房吗？宫女再次被死去十年的世子妃附身。 王上看到后，开心的像个孩子，兴奋的走上前。世子妃表示不能一直在召唤我，不然我就不能在地下安息。王上只是好奇，刚才在梦里世子妃想要说出的秘密，这可把宫女愁坏了。她那知道王上梦到了什么，幸好王上说了出来。原来是想要问清楚世子妃真正的死因。宫女苦思冥想过后，竟编出死者之事，是不能祸及活人的乌龙。可王上从始至终都不相信世子妃是自尽而亡。世子妃劝她，臣妾已经走了十年了。 现在对于我来说最重要的就是王上能放下一切振作起来。可王上还是很心疼世子妃的离世。世子妃有什么错？喜欢本王难道就是错吗？不料宫女竟代替世子妃说出这种话。接下来由于王上接受不了，世子妃不爱自己的现实，于是变成了废材，每天根本听不进去大臣们的进言，也不再看他们的奏折，就连吃饭都食不下咽，甚至宫女给她擦汗她都拒绝。但是没想到王上为了弄清楚。 世子妃在世时是不是真的喜欢自己，便把老丈人叫进了皇宫询问。不料当被问到这个问题时，岳父竟然犹豫了，没有得到答案的王上再次找宫女商量解决的法子。不料素娘竟然说，比起父亲，应该仆人更懂，甚至还自信满满的称自己从小行走江湖，没有找不到的人。于是他们三个便乔装成便装，翻城墙出去。第一个找的是世子妃的奶娘。 说当初哭着喊着不愿意嫁进皇宫，甚至中间还写信来哭诉，埋怨世子一次都不送她回娘家。王上听后不好意思的直摇头。等奶娘走后，他不甘心的说：“进宫之前没有爱上寡人，那可以问问进宫以后。”素娘也说自己早就想到了，于是叫来了服侍娘娘的上宫来。不料上宫却说：“虽然世子很爱世子妃，但是过于痛爱和保护，可人抬头才能看到天。”世子却一直低头，长辈们催着要子嗣，世子却从不配合。 并且阉人的传闻也是从那时候开始的。听说他身边一直放着一个武士，每次都让世子妃早点睡，自己偷偷去找那个武士。原来指的是侍卫信元，说他们那会两个人每晚都大汗淋漓。听得他们俩瞬间吓出了一身冷汗。素娘继续问道：“那世子妃对世子的真心如何？”没想到上宫的回答还是和岳父一样，更多的是忠心，也就是下集服从好上级的意思。王上听后差点失声大哭。当被问到去世的原因，上宫表示自己那天不在，不过这么久了，如果是自己的儿子，一定会让他重新娶妻。不过他最关心的问题是，王上究竟是断袖还是阉人？素娘赶忙替王上解释，说马上就会解除禁婚令。王上听完再伤心的叹气，可素娘却在偷偷附送口费。原来这都是他提前安排好的，这一幕也被信元发现了，质问他为什么要安排这些骗局。素娘解释，这样做只是想让王上尽快走
着只要成为王的女人，下场都是上吊自尽，从而让王上娶不到妻子，更无子嗣。这样的话就可以削弱王上的王权。而今年的主要对象就是一直在王上身边的假宫女素娘。同时素娘也发现他们就是在水边利用影子的原理，故意制造世子妃的假灵魂。于是他们布下天罗地网，计划破解今晚的行动，不让再有女人白白牺牲。突然有人闯入，以素娘身份不明为由将素娘带走。信源称在宫女里找不到假扮的人，只能在男人堆里找，能接触到禁军的人除了逆贼冰叛大人，只能靠王上了。而这边王上也正在禁军的队伍里寻找和世子妃长相一样的人，没想到还真的找了出来，对方竟然和世子妃长得一模一样。冰叛一听已经把素娘移到了别处，赶忙上前解释一定会将这个假冒世子妃的女人处理掉，可王上对她没有丝毫信任，于是找来了信源将女子带走。这时也传来了素娘不见的消息，王上带着所有人来到素娘的寝宫，告诉所有人封锁好，一只蚊子都不能放进去，所有人赌上性命也要守好这里。这边素娘已经被折磨过一轮，整个人看起来非常不好，逆贼让她说出自己的真实身份，同时说出是谁指使她假扮宫女。见素娘不说话，对方再次拔剑相向。
전하의 지위를 지켰을 뿐입니다. 누가! 可 니제 依旧不信，威胁他到底是谁指使的。 내가. 王上及时赶到，原来是有人看到了他们来这里，告诉了王上的路线。王上看到重伤的素娘，信元赶忙心疼地为他解绑。王上也解开腰带，脱掉了自己的龙袍，为他穿上，并询问究竟谁这么胆大，竟将自己的女人带来这里。逆贼说素娘的名字是假的，素娘也不好意思地低下头。可王上似乎没听进去，走上前说那又如何？接着王上便处罚逆贼，说私下捉拿我的宫女，就如同冒犯我本人的玉体一样。 判处此人和冒犯君王一样同罪，说着信元让官兵将逆贼抓了起来。可就在他上前扶素娘时，素娘竟虚弱到直接晕了过去，把王上吓坏了。这边逆贼老二向老大汇报，万一被抓的假世子妃把我们供了出来，那我们就完了。可老大却不甘心，这边素娘醒来后，王上不停地道歉，都是因为他们知道自己会受世子妃影子的影响，才让你跟着受罪。幸好你还活着。 但是王上也保证，今后不会再让素娘附身，自己会将世子妃忘记。可对于素娘来说，那自己就没有待在王上身边的理由了。不料王上也没放她走的打算，而是让她光明正大的以素娘的身份待在自己身边，辅助自己。担心素娘拒绝，王上赶忙将她抱在怀里，但让他们没想到的是，事情根本还没结束，今晚还是有女子上吊自尽了。去世七年的世子妃，竟然真的活生生的出现了。不等王上反应调查族谱，女子竟再次离奇死亡。 和当初世子妃去世的时候一模一样，大臣说故意死在宫女的门口，显然是对素娘的警告。这时素娘赶来，信元替她捂住了眼睛，不让她看到这残忍害怕的一幕。这边王上听到，对素娘也威胁，吓得差点跪倒在地。素娘表示自己一定得去找王上，因为今天的她经历这么多，一定会很难过。素娘来到王上身边，为他擦拭脸庞。这时王上突然拉住她。 纵然所有人都说素娘会死，但此时的他却只想留在王上身边。或许素娘真的对王上动情了。王上为了保护好素娘，打起十二分精神，尽早抓出幕后真凶。不料唯一的线索也下线了。信元看着证据被杀的刀子，和当初想要刺杀素娘的一样，于是便找到兵判大人询问。可兵判深知信元并没有证据，不能拿自己怎么着。他提醒信元，听说这次死尸挂在了素娘的寝殿门口，这时王上调查出和世子妃长相一致的女人。 是圆州翠花楼里的舞女，于是便派她前去调查。老板娘说，一个月前，那个女人被打包偷走了，但是没人知道她的下落。最终通过多方打听，他们来到一个阴森森的破屋，在那里发现了一颗珠子。同时，水井里也捞上来，世子妃的衣服。珠子是假世子妃耳环上的，而这个耳环却是素娘继母买的。其实，恶毒的继母。 早就背叛了自己的父亲，和兵判一起同流合污，而兵判这次让继母亲自出马，将素娘解决掉。就在素娘出宫回家休息时，她被黑衣人抓走了。信元看到熟悉的鞋子，那双鞋子是自己买给素娘的。知道素娘也被掳走了，公公听说后也将此事汇报给了王上。王上听后也及时赶了过去，帮助信元一起去营救素娘，并命令所有人。不等了，两周的晋升令终于甜蜜来袭，患有断袖之癖的王上动情了。 王上亲自出宫营救被偷走的神婆，可他还是晚了一步。素娘被另一波山贼抢走了，逆贼听说后气炸了，让手下拼死将素娘带回来。这是他唯一把王上拉下王位的一颗棋子。这边素娘醒来，发现一个神仙朝着自己走来，以为自己来到了天堂，见到了美男。那都，去公馆。其实这个男人是这里的大佬，他在此偷偷打造了另一个世界，将所有被打包偷走的女人救助在此，甚至违背禁婚令的制度，在此让他们结婚生子。眼前的孩子真的超可爱，素娘都看呆了。男人说所有不想回故乡的女子都可以在此生活。素娘被眼前的景象深深吸引，这也是她一直以来的愿望。她直接给这里起名恩爱村，可男人为了确保不被泄露，还是要调查一下素娘的身份，问她认识不认识当官的人。素娘正想说好友是，见男人脸色突变。 赶忙改口说不认识，男人继续发问：“那你在宫外是做什么工作的？自己的威名竟然传到这里了。”素娘解释自己和男人是同行，虽然面上开的是茶馆，实际自己是红娘，为那些想恋爱的女子偷偷牵线搭桥。男人瞬间也放松了警惕。素娘对救命恩人表示感谢之后，想要离开，不料还是被男人温柔的拒绝了。在没有真正确定你是可信之人之前，不能放你离开。 而这边的王上日夜兼程，连夜赶路，发了疯的在找他。可他却在此开心的讲自己的故事。这时王上也赶了过来，恰好看到素娘被威胁的一幕，想要冲上前被侍卫拦了下来。毕竟对方人数太多，我们的禁军还没赶到。可王上却等不及了，直接拔剑开始正战。没想到看到的却是女人扮可爱的一幕。素娘看到王上，整个氛围瞬间变得紧张了起来。侍卫也赶忙向前。 眼看女子并不是什么可信的人，山贼也拔剑相指向她，现场一片混乱，吓得所有人赶忙躲起来。双方开始对峙，纵然素娘一直给他们使眼色，也无济于事。王上关心素娘有没受伤，可素娘却说，眼下最应该担心的是王上。最终，王上和侍卫还是被绑。山贼问他：“你刚才称呼红衣男什么？”“丑呢。”
鬼灵精怪的素娘直接给他改名换姓叫李公子，可丝毫没让山贼解气，想要直接剁了他。素娘见形势对自己不利，使用自己的老本行，说自己身体有个灵魂出入，说着又耍起了把戏。侍卫借机说是巫女被附身了，所有人见状也相信了，红布一被揭开，素娘变身成了大佬死去的妹妹。不老不腻，接着起身上前跟哥哥道歉，不应该突然离开这个世界。你哥，我当时被打包走，你不是哭得很厉害吗？不过你每次哭的时候，我的灵魂都会在你身边。他让哥哥少哭点，自己也可以不那么伤心。他握着男人的手，让他不要再自责了。你救了那么多被打包的女人，不都是因为他们的情况像我吗？所有人听后感动得相拥而泣。你做了这么多好事，托你的福，我也可以安心的去好地方了。素娘借机说这里的每一个人都是好人，希望哥哥不要伤害他们。言外之意包括王上和侍卫，男人也答应了下来。就这样，王上也被解绑了。看着其乐融融的一幕，他也嘴角上扬，有闺蜜们在互相帮助，还有人在成亲。这时一个小孩扑到了王上的怀里，王上第一次感到这么亲切和温馨。其实这些大汉们原本都是山贼，最终被大佬感化，甘愿在这里守护恩爱村。山贼们走上前问素娘，我们虽然长得彪悍，但不是粗鲁的人，多会能给我们安排姻缘，我们也想娶妻生妻。不料素娘竟把矛头指向了王上，说只有他能解决。王上紧张地问素娘，难道是要公开我的身份吗？素娘再次加码，说以后会有相亲会，而组织者就是这位，只有他能给你们牵线公益。所有人瞬间心花怒放，但万万没想到的是，素娘竟说王上是太监。所有人对王上表示同情，竟然是个阉人。原来素娘的目的是逼着王上答应将年数已久的宫女们放出宫。就在所有人兴奋之余，大规模进宫跑路，王上的身份被暴露，他表示自己在这里从未见过违反制度的罪人，这样的话让他光环过于闪亮，差点闪瞎壮汉的。所有人见状赶忙下跪，一波未平一波又起。逆贼的杀手赶到，他们的目的就是将王上杀死，而这边逆贼想要谋反篡位，理由是王上为了解救宫女已经遭遇不测。让他没想到的是，王上竟突然推门而入，活生生地出现在所有人面前。王上称自己连夜出宫，是去追踪了威胁治安的打包采花贼，并且发现这么多奏折竟然被拦截了。不等逆贼解释，王上宣布解除兵判采花贼的搜查权，并将这个重要的任务交给靖府，自己也找到了相关证据，可以按照这个记录寻找所有被打包女人的下落，同时霸气地威胁兵判。捉迷藏游戏才刚刚开始，当兵判一到家，发现靖军在搜查证据，并宣布兵判的人全部被免职。玉溪人，你能？信远走上前，将之前兵判对自己说的话还给他。其实王上临走之前对大佬表示感谢，替自己保护了自己的百姓。大佬称违反禁婚的罪，自己一个人担着，但是希望王上能放过这里的人。可王上却说自己并未见过罪人，并承诺今年之内一定会解除禁婚令，并也会将采花贼全部处决。素娘瞬间被帅气的王上吸引，韩国古代从不近女色的王上竟然对谎话连篇的神婆动情了，就连七老八十的大臣都看出来了。但他还没意识到，说根本不可能，其实他也不懂什么是爱慕之情。大臣告诉他，首先你会有想要独处的感觉，可王上觉得自己心跳加快，是因为他是真的太吵了。大臣问他，心灵有没有突然被占据的感觉，甚至看到他和异性在一起，会觉得比死还难受。王上回忆着每次素娘和侍卫在一起的画面，但他觉得肯定不是。那你有没有想永远在一起的感觉？当时的王上看到别人成亲，也不由得看向了素娘。可爱恋对于他来说，一直就像是自己的内心，被沉重的秤砣绑住了，只有心痛和心酸的感觉，就算这样也依然无法摆脱。可素娘就不一样了，每次跟蚊子一样，太吵了，每次让她安静，超不过一分钟又闹了起来。可好不容易能安静的说话时，又觉得不对劲，肯定在说谎，这怎么可能是爱慕？见王上死不承认，大臣也只能作罢。可就在王上沐浴时，素娘来了，其实她是想将自己真实的身份告诉王上，可王上却突然紧张了起来，关心地问她，怎么不去看御医，或者怎么不好好休息，这么快就来上班了。素娘说自己有话要说，王上马上并退其他宫女。素娘对王上的救命之恩表示感谢，可王上却反过来感谢她，是她让自己在恩爱村领悟到了很多东西，应该早点将百姓的生活打造成那般模样。所有的采花贼也都落网了，这都是托你的福。素娘说替她擦汗，王上害羞的拒绝，那只能去找别的宫女来侍奉，她又不愿意了。其实王上想和素娘独处，想着大臣说的爱的症状，自己全部中招。可就在素娘上前为王上拿下脸上的花瓣时，她还是有了嫉妒和在意的感觉，感觉素娘侵占了自己整个心灵，最终还是控制不住的拉住了她，将她拽到了自己怀里。王上深情地看着她，说你能活下来真好。素娘提醒她，衣服都透光了。王上看一眼自己的身体，丝毫没有放弃的意思，直接端起素娘的脸，为她漂亮的容颜而折服。最终还是发生了本不该发生的一幕，爬上王上的龙床得到宠幸，是每个后宫女人的梦想。不料这个宫女却拒绝了，生气地埋怨王上对自己如此无礼。不等王上开口解释，素娘就质问他，难道又把我当替身了吗？
当成过世的世子妃了吗？王上紧张地说不出一句话。赵南，你姓名啊？你没事是你的。说完，霸气地离开浴池，摔门离开。难过的素娘回想着，太后对自己的警告：宫里选妃在即，而王上心思在你身上的话，你就会成为择选的绊脚石。但是你能说服王上改变心思，那将成为整个王宫的垫脚石。再说小女也不知道殿下的真心，所以也成为不了绊脚石或者垫脚石。太后顺着她问：这样的话，你还有待在宫中的理由吗？这时，侍卫信远走了过来。 为他披上外衣，担心他因此受风寒。原本他计划表白的，但仍未说出口，甚至不让素娘觉得对自己感到抱歉，并且自己也会好好隐藏心意。此刻心疼男二一秒钟，而素娘也不知道该怎么对他更好。从此，王上干什么都心不在焉，满脑子都是素娘的影子。저는진심이 아니면 싫습니다。 王上也不知道这句话什么意思，素娘到底喜欢不喜欢自己？至于有没有将她当成世子妃，请。 根本你这根本。但至于是不是真心，王上正抓脑袋时，大臣竟突然出现，问他在烦恼什么。吓得王上从椅子上跳了起来，害羞的说没什么。吃饭时他让所有人出去，只让素娘留了下来，让她给自己试菜。尽管已经被挨着试过了，其实他知道素娘是吃货，想让素娘享受美食，但看到素娘一副没胃口的表情，希望落空，只能选择在睡觉时自己假装睡着，等素娘支持不动瞌睡，他坐了起来。很难。 原来是等他睡在自己怀里，突然发现他睡觉的时候竟然这么动人。想到素娘问的三个问题，难道是素娘对自己动心了吗？王上终于开窍了，就这样，素娘在龙床上睡了整整一夜。王上醒来，看着她美丽的容颜，沉醉其中，甚至为她而着迷。接着他悄悄地离开，同时不让公公发出任何声音，担心他们吵醒熟睡的素娘。可公公却以为他们昨晚同房了，因为他觉得此时的王上容光焕发，但是为什么黑眼圈那么重？莫非是守了素娘一夜？ 可王上想和素娘有进一步的发展，还是需要找大臣请教。不料王上直接亮瞎了对方的眼，十年了从没见过他如此耀眼的状态。原来王上整整一夜没睡，是在确认自己的内心。最终的答案是，确定对素娘的感情就是爱情，但因为十年没谈过恋爱，不知道接下来该如何表白。如果再次被拒绝的话，那自己就崩溃了。可大臣觉得这天下的女子哪个会拒绝王上的告白？可王上觉得他和一般女子不一样，必须做一个周密的计划才行。这边素娘终于醒来。 吓得赶忙起身，这可是王上的龙床。见自己完好无损，也松了一口气。而此时的信元也一直苦苦地守在门外，为他递上精心准备的早餐。其实他之前买来戒指，想要送给素娘。他说最近宫里在这里，将要出宫宫女的名单，如果你想借机出去的话，我可以帮你加上名字。素娘说宫外不是很危险吗？毕竟采花贼还没抓完。 信元却说可以作为朋友，一直保护你。再加上自己准备辞职，他再次问素娘想不想出去。而他最终的选择也会报给了太后。他看着王上帅气的脸庞，多少有些舍不得。可王上为了他，彻夜都在策划表白仪式。这时，公公将出宫人员名单送来，当他打开时，竟发现了素娘的名字，于是便怒气冲冲的朝着素娘的房间走去。天下竟有宫女敢拒绝王上。 昨夜他怒气冲冲闯入素娘的房间，看着正在打包行李的素娘，质问她为什么要出宫。素娘不知道王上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怒气，可你却要选择出宫是什么意思？素娘反问殿下，难道是要我被迫留在这里吗？纵然心不在这里，只留躯壳留在你身边吗？素娘坚持要离开，王上一把拉住她说不可以。 并请求他给自己一点时间。可素娘却完全不理会。此时的她不知道，王上正在为她策划表白方案，地点选在小时候自己最爱玩的地方。她难过的朝着花草撒气。公公上宫以为他在除草，没敢让王上亲自动手，赶紧让王上停下来。这时老臣也兴奋的拉着一车花束做装扮。王上说都不需要了，既然他迫切的想离开。 逼着他留下来又有什么意义？老臣觉得有可能是素娘姑娘不知道殿下的真心，有可能是因为在宫里受了委屈，而并不是殿下的原因。王上瞬间又精气十足的跑去找素娘，临走前还让公公将这些花全部种在这里，这把公公为难坏了，但又不能违反圣令。而此时素娘和男二在一起，信元问他为什么要出宫，素娘表示自己不适合在宫中生活。信元也说自己提交了辞职报告，这次出宫巡游也是最后一次任务。素娘上前抱着他，但还是拒绝了信元。见王上出现。 信元也识趣的离开，可王上看着哭过的素娘，以为她出宫的理由是为了信元，而素娘对他只有抱歉。素娘终于说出了真心话，难过是因为只有自己一厢情愿。原来素娘真的喜欢自己，王上说今天是故意带你来这里的，你也见过我之前的状态，你并不是替什么人待在这里，这辈子都没遇到过这种感觉。听着王上深情的表白，可王上又结巴了，或许此刻的泪水变成是感动的。 说着，王上便吻了上去。幸好这次素娘没推开自己，这边天黑三位老人终于将花全部种完了。王上被对着他们示意离开，没想到会谈恋爱的王上变得一发不可收拾。나의 정인이 되어 주겠느냐?
见素娘不接，以为又要拒绝自己了。素娘称花这么漂亮，怎么可能不接？王上直接将她拉入怀里。네가더이쁘다。三个为王上操碎心的老家伙也被感动了，为他们放起了烟花。就在他们幸福的在床上谈恋爱睡觉时，突然有人来抱怨刺客。当王上赶到时，发现信元已经中箭了，并且还有毒。信元将素娘托付给了王上，一定要好好待她。说完便晕了过去。韩国古代女骗子竟然当选为皇后，并且还是恶婆婆亲自挑选的。看到素娘死而复生，王上激动地冲过去，一解相思之情。素娘赶忙道歉，怪自己之前欺骗王上，能让死去的世子嫔附身。可王上并不怪她，因为她对王上是真心的，所说的谎言都是让王上振作起来。这段时间素娘的离开，更加让王上确定了自己的心意。이럴수가，素娘被感动得痛哭流涕。살아있어고마웠다，살아있어。可一回来就被太后关进大牢，王上听说后着急地赶了过去。하루도마음놓인날이었군，说着让狱长打开牢门。素娘着急了，天子怎么可以进来这种地方？他担心阴气重的地方会伤身。王上一进去就给素娘暖手，并问她究竟犯了什么错，怎么惹怒太后的。原来是素娘为了查出每年选后失败的原因，故意装作成家大小姐的丫鬟进宫。在考场上她发现有人故意在程小姐的碗里下毒，给程小姐使眼色不让她喝下去，果然别的秀女喝下去后就发作了。你干嘛？太后认为她是不祥之人，让人将她拉了下去。素娘也悄悄告诉程小姐是毒并不是疾病。程小姐禀告太后以后，太后也看出了端倪，担心有人作弊，临时加了一道题，就是让大家公平的选出谁适合当最后的王后。最后综合评分是程小姐最高。就在他们开心之余，太后说女医已经给出答案，确实是一种毒，但是需要查验所有宫女的手。之前素娘为了验证是不是毒，已经提前用手沾过毒，最后肯定查出来会是素娘。太后不听素娘解释，直接将她打进大牢。但是进去之前，太后找她谈话，聪明的素娘也猜出来，太后其实知道投毒的不是自己，知道是有人作弊，才临时加一道考题，并且故意将我当成替罪羊，其实是想让服侍你多年的那些宫女，让他们能自己醒，不能勾结外面来作弊。素娘答应太后会乖乖待在大牢里，也绝对不和王上求情，但是有可能一辈子走不出牢房。说出这种话让太后很震惊，但是王上却着急了，他不能再眼睁睁看着素娘出事。可素娘心意已决，一定要让真相浮出水面，尽早解除禁婚令，让百姓们过上幸福的生活。深夜信元偷偷把素娘放了出去，说王上在老地方等着他，这是他们第一次圆房的地方。原来王上是想给素娘暖被窝，可当他刚回到自己房间，竟再一次被人劫走。王上看着他留下的宫女的衣服，一定还没走远，命人翻遍整个皇宫，必须将素娘找出来。第二天就是宣布选后结果的日子，不料城外百姓呼声一片，纷纷让解除禁婚令。太后没有阻止，反倒霸气地说亲自出去见百姓，当着所有人面公布。王上也表示支持太后的决定，直接让人打开城门，将百姓们放进来。太后问王上，你就不想提前知道答案吗？王上这次很冷静，表示相信太后的判断。这个冤死你的。素娘的继母开心坏了，为女儿谋划多年终于得逞了。但让所有人没想到的是，走出来的竟然有两个人。原来素娘一直隐姓埋名，她才是真正的忠臣的长女，而假冒自己的人是同父异母的妹妹。所有人都以为她死了，因此吓傻在原地。究竟最后谁才是真正的王后？我们下期见。恶毒女配代替姐姐竞选女王，不料姐姐也出现在现场。她愤怒地威胁姐姐，吃了雄心豹子胆，居然敢站在这里。姐姐故意说出真名，下面的百姓们议论起来。原来王后娘娘有两个，爸爸看着失踪多年的大女儿，一脸疑惑的样子。当初妾室告诉自己，大女儿跟着那个无赖偷跑，继母继续编故事，她一定看到了我们的女儿，马上竞选成功，故意回来抢女王之位。太后让她父亲去确认一下，谁才是真正的大女儿。继母吓唬老公，你必须说出真相，那我们家将会以藐视皇室罪名被王上治罪。素娘看着爸爸消瘦的脸，心疼不已，埋怨自己这些年只顾自己过日子，没有注意到爸父亲的身体。父亲想到了孝顺善良的女儿，和自己过着其乐融融的日子，同时小女儿也在向父亲求情，说那个女人才是天下第一的骗子。父亲握住她的手让她别担心，自己会帮她解决所有麻烦。就在素娘以为父亲会再次包庇小女儿时，父亲说出了真相，眼前就是自己的二女儿。她终于承认了作为自己大女儿的素娘，并向素娘道歉，同时下跪领罪，是她没有处理好自己的家事。素娘除了为父亲求情，也为了彻底揪出打包女人的幕后真凶，她把继母供了出来，说继母是为了让女儿上位，无论七年前还是前几天都派人来刺杀她。信元也一同指认，他们掌握着国家的选妃大权，所有威胁到他女儿的他都会绑架女人从中渔利。无助的继母找野男人帮忙，男人为了自保根本不搭理，最后继母被绞死，恶毒的妹妹被发配流放，父亲敛去一切职务退休回家。而王上也当着众人的面
向素娘告白，其实他早就心知肚明了，太后封的皇后就是素娘，他邀请素娘做自己的王后，百姓们都被王上的求婚所感动，素娘迟疑着还是答应了下来，他们终于可以幸福的在一起了，也收到了所有人的祝福。王上同时宣布禁婚解除，而百姓们都把这一切的功劳算到王后的头上，可这边逆贼还在盘算今晚不会让新王后活着。此时之前的头目出现，他知道逆贼用完就会把他杀掉，于是来找他报仇，但他根本就不是汉奸的对手，眼看自己性命难保，信元一剑将他救了出来，同时王上也出场了，原来是王上故意的放头目回来找主人，他想趁机消灭这个逆贼，可逆贼非但不认错，还口出狂言让今晚的王后变成寡妇。可让他万万没想到的是，王上再也不是当初那个弱不禁风的武士，早已布下天罗地网，并最终亲手干掉了这个逆贼，为了深爱的前世子妃以及世界上的一切，为自己害死的女人报仇。而此时素娘也在等着他回来。